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分享的翠姐。翠姐是被传染的第10天，今天啊，哎呀，我给大伙儿说说啊，好多私信问说翠姐，您嗓子还是不行，确实是不发烧了啊，嗓子就说话特别的憋气，总惦着咳嗽，尤其到晚上就得这样捂着这胸口咳嗽。还有把我10年前啊，这个气管炎要勾起了气管炎。翠姐在家的时候啊，也是那年我卖早点，说话特别的多。夏天嘛，也是啊，吹空调吹的有点啊伤寒了，就是有点受风了，吹的空调吹的，一到晚上1点啊就咳嗽，准着的啊，跪着咳嗽。哎呦，我说这回啊，就这个啊，新冠疫情，就这个病毒又把我这个给勾起来了。今天第10天，咳嗽我胸疼，总憋一口气儿。今天啊，有2个专家讲座，都是医学专家，都是老专家，说啊，别总吃药了，吃药啊就有点抗药素。看咱这手了吗啊？看这手了吗啊？揉这儿，这嘎有一个专门是止咳的。哎呦，我今天我揉着还挺好，看了吗？就这样，看了吗？就这手这儿，往下点儿，哎，这嘎专门有一个止咳的穴啊，这就拿这个手指头啊，就嫩着揉。咳嗽的人呢啊，大伙儿揉回事，这嘎不疼，我就是，哎呦喂，我拿手啊都没有劲儿了啊，我就拿个啊，就说那个什么按摩那个棒，我这揉，呵，揉完以后清上知道啊，看了吗？咱揉累了歇会儿，再揉哪儿？看这儿了吗？啊，就这儿，这也是止咳的，也揉。拿大拇就拿这个，咱有按摩棒，拿按摩棒也可以，揉完以后特别的清爽。左右手啊，揉累这个累了揉这个，对咱这嗓子可真好。我今天这一天嗓子清爽好些，不那么喘，不那么咳嗽了。还有一个特别好，这2个专家，咳嗽的难受，我专门看手机里边专家讲座呀。吃，哎呀，翠姐也是吃药不管用，我挠这水挠那水都不管用。这些天我那招都使多了，还就得咱那个按摩这穴位，看了吗啊？看翠姐大肥手，看那手了吗啊？就这儿，我给大伙儿看了吗？咱这样弄完以后，它这儿不就是有个窝吗？看了吗？就这儿，这样完以后这有个窝，咱弄这个窝里边啊，这都是对嗓子有好处的地方，看了吗？就这儿，看了吗？是这儿，哎，也是拿这个按摩棒嫩它揉，真清爽啊！左手弄完弄右手，看了吗？就这儿，这了吗？哎，一嫩就这窝里呵，哎呀，真舒服啊！这专门止咳的。有时候呢，过去呢土方法真管用，是吧？我今天这一天啊，揉这嘎都紫了，嫩，是吧？有按摩棒是按摩棒啊，就拿手，自个儿看会儿电视，连揉这个真好。今天我估摸着今天晚上就不咳嗽了，我就这10天啊，翠姐也没睡个舒坦觉。前几天啊4、5天发烧，烧的胡说八道啊，哎呦喂，咳嗽的我都电上社区输液，人家不给我输，有个私人门诊输液都挨不上个儿，真咳的真难受。昨天我录一个视频啊，有的网友看完了说：“翠姐，您说您嗓子咳嗽的都差音儿了，真难受。”看了吗啊？就揉这几个穴位，这儿、这儿、这手，哎，这儿，还看了吗？这儿，大伙儿揉去，真管用，清着知道。哎呀，我发觉现在还有好多网友跟我说：“翠姐，我们还没阳呢，别着急，都得阳，一个人跑不了。”今天啊，我姐姐老姐姐来电话了，我们外女那两个闺女，老大也发烧了，老二也快了，俩孩子急救好着呢。姥姥给送饭搁门口，嘚嘚拿屋去。你要跟谁接触也照样，太强大了，太强大了啊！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啊，翠姐跟大伙儿分享到了啊，都试试吧啊，别总吃药，是药3分毒啊，是不是？
下个视频见。